经地震及战火洗礼，走过文化交融与对立，伊斯坦堡依旧雄伟壮丽。掌控欧亚大陆门户，战略地位特殊，土耳其在世界经济舞台占有一席之地。2022年，土耳其国内生产毛额 GDP 超过9000亿美元，赢过瑞士、台湾及阿根廷，名列全球第19大经济体。往来船舶川流不息，开创土耳其经济荣景。历经世纪强震，距离首都1200公里外的重灾区，却是截然不同的风景。黄昏时分，来自叙利亚的 Remo 跟 Dream 牵着孩子领完物资，踏上归途。他们最近有着同样烦恼。سبب الدبرام صار عندنا صعوبة بوجود يعني بأجار المنازل صار عندنا يعني صعوبة بإيجاد البيت صعب كتير عن جد يعني شنطتنا كتير ما في كل شيء غالي الأسعار صار كلها نار بيوت ما في يعني صار ضغط على الريحاني إنه فوق سكان المناطق الثانية فيعني صفينا أكتر شيء العالم صار تقعد بالخيام آخر شيء تحط عفشة بخيمة وتقعد هي بخيمة فكتير الوضع صعب كتير صعب وعم ندور على بيوت地震后 ，Remo 被前任房东赶走，好不容易找到新家，两房简陋公寓和地震前相比，房租近乎天价。هاي الأوضة تفضل شوفوها يعني هذا الوضع شايفين هاي المطبخ والمطبخ كله في السقف وبعضه يعني ما في شيء وهاي هون يعني مثل ما شايفين هذا حامل هذا كان يعني تقريبا 300 ليرة 350 هلا صار في 1200 وما عاجبك يعني معطيك يا 1200 وكارم عليك ما عاجبك ب 1500 2000 أنا بأجره أنت ما عاجبك强震肆虐，灾民涌向灾区周边城市，房屋供不应求。不少房东借机发起灾难财。原本就在社会边缘苦苦挣扎的叙利亚难民，更不知何去何从。أنا ما صار لي بهذا البيت 25 يوم، لسه طالع جديد. صاحب البيت القديم طلب البيت كنت بأخذته ب400، طلبوا قال بده يسكن فيه ابنه، فاضطرينا على الطلعة طلعنا. وهلا اخذت هذا البيت جديد بس ب 5000 وبدهم للسنه لقدام يعني ونحن ما معنا انا جوزي جري بتوجعه وعندي اولاد كثير يعني ما في مصاري地震后几乎失去所有求助无门是许多灾民的共同困境我们现在来到的是 Marash 郊区的一个帐篷区，其实很多小朋友如果看到我们，其实马上就会围过来跟我们打招呼。有一个小朋友在哭，他们现在要带我们去他们住的帐篷区。其实这边一看就知道以前是一个社区的一个小公园，但是其实现在公园的空地都已经是搭建的帐篷。我们已经有经过他妈妈的同意，那我们就来看看他们在地震后，他们是住在什么样的一个环境里面。Hello, good morning. 很黑吧？这个帐篷空间其实他们就把自己的毛毯铺起来，是他们的睡觉的空间，也是他们当作客厅同时共用的空间。灾民心声，难道主管机关毫不知情？采访小组前往市政厅询问，却发现公家单位同样自身难保。这个位置原本是 Gobasi 的市政厅，原本的市政建筑呢，因为地震而已经倒塌。在拆除过后，这边已经完全渗出了水。那他们想要把水给清除，还是没有办法，所以最后这个地址就直接变成一个空地，留在这里，没有办法再做其他的重建的工作。市政厅沦为积水池，对接的警察局则是以组合屋临时搭建，市政运作几乎全面停摆。
土耳其政府喊出一年内重建灾区，究竟可不可行？Cumhurbaşkanımızın bir taahhüdü var. Yaklaşık 850 bin bağımsız bölüm. Yani iş yerleri, savanlıklar, köy evleri, köy konutları ve şehirlerdeki konut ihtiyacından toplamından bahsediyoruz. 850 bin. Allah nasip ederse bunun yarısından daha fazlasını bir yıl içerisinde tamamlayıp hak sahiplerine inşallah teslim edeceğiz. 我们的灾害研究里面对抢救安置重建是有一个三阶段，就是灾后各自大概需要多长的时间，安置时间大概是抢救的十倍，重建时间大概是安置时间的十倍。以土耳其这次地震来讲，它没有五年绝对没有办法达成重建的目标，好一点是六年七年，最糟的状况可能到了第九年第十年都没有办法彻底的就是完成重建的工作。Öğütün cihazı var aslında ölçtüğümüz, onu şey yapabiliriz. Limonya, hidrodik silasyon yöntemiyle elde edilmiş. 天灾重创，民生经济。这间位于安卡拉省的加工厂是土耳其保健产品及芳香精油最具规模的业者之一。远离震央，人逃不过地震波及。Ve bu deprem olan bölgeler genelde aromatik ve tıbbi bitkilerin yetiştirildiği özel yerlerdi. Bundan tabii ki çiftçiler etkilendi. Dolayısıyla biz de etkilendik, ülke etkilendi. 强震冲击百工百业，引爆缺工、缺料危机。2023年5月，土耳其失业率维持在10%，看似变动不大，但真实情况是，重灾区受创惨重，失业人口难以估算，根本未列入统计。我自己这一块就有明显的感受，就是我们的供应商可能没有办法再跟原来的配合，因为有一些工厂可能就毁损了，当然还有人员很不幸的罹难，比如说橄榄没有人工的采摘，没有工厂，所以我们的供应链其实也有发生可能会有断链的危机。Baharat yemeklerimizin vazgeçilmezi. Onun için çeşit çeşit bütün hepsinden kullanmaya çalışıyoruz. Değişik şeylerde kullanmaya çalışıyoruz. Uzak doğudan gelen baharatlarımız da var. Onları da bir şekilde harmanlayıp güzel bir şey sunuyoruz baharat anlamında. Bitkide de aynı şekilde kendi bitkilerimiz olduğu gibi yurt dışından gelen bitkilerimiz de var. Fasulye kurusu. 2022年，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将土耳其茶文化列入世界无形文化遗产，而茶叶及香料从采摘、加工到分装，全都得依靠人力。Ne yapıştıralım? Arka etiketlerini yapıştıralım. Yok. 2023年7月1日，土耳其调涨基本工资，从8500里拉调整为11402里拉，相当于13682台币，涨幅高达34%。这是土耳其政府两年内第四次调涨，每次涨幅皆超过30%。地震后面对原料及工资双涨，业者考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地震之前我们的通膨本来就高，那又碰到了薪资调涨，所以滚动式、滚动式再滚动式上去，那其实我们看到数字就是一个比较可观的数字。这边是工业区。我们讲这个工业区，然后这边是商办，我们现在就是我们的办公室在那边。华视新闻团队前往伊斯坦堡工业区，实际了解灾后台商现况。那皮料本身我们就是属于粗胚，完全没有纹路。经过表面处理之后呢，经过这台机器，我们叫做真空吸纹机，然后来到了这个模具头。然后它有一个真空效果，吸出来之后，它就会变成像现在这个纹路。一捆捆皮料经过加工，准备送往中盘商制成产品。来自台中的林荣堂，20多年前来到土耳其，创立当时第一家台资人造皮革工厂。那我们主要做的属于精致化，就是客制化的东西。那在整个土耳其那么多工厂，将近30家工厂，他们几乎都没办法达到这个目标。地震应该是在2月底的时候发生的嘛？地震发生的后来的这个两三个礼拜，就慢慢就发现说这个问题实在是有点越来，就是有点
往外扩张。那很多在伊斯坦堡这边的鞋厂都会发到东部那些城市去做征车。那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产业就影响到了，因为他们没办法继续去持续做交货的问题。我们这个机，这是最早的机器了，这是我的第一台机器了，拼装车，意大利的，土耳其的。地震之后就有很多建筑物的倒塌，像一些鞋店或是连锁店，那它付款也会相对出现问题。那你也知道，如果当你的前端的消费者付款出现问题，就是影响销售，你这个后面的我们的产业就会受到影响。曾挺过金融海啸、土耳其货币贬值危机，没想到世纪大震后又迎来新的难题。在东部的这些十个城市的，因为地震的关系，几乎他们所开的票，假设是30天、60天，甚至180天，陆陆续从2月份到现在，已经开始产生它的骨牌效应了，因为它的票都不会兑现了。地震后，土耳其2023年第一季经济表现逆势成长4%，全靠国家重大建设补充，但约占全国产业30%的制造业，却得独自承受供货紧缩、厂商跳票等风险，产业该如何振兴？对土耳其来说，他们政府一方面会继续的推动这种大型的建设，一定会，甚至未来他们现在在盖的核电厂，有点类似我们台湾早期的十大建设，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带动所谓的 GDP。民间的这个产业的复苏，有时候需要政府投资下去协助，特别是基础设施的恢复，政府可以提供一些利息补贴或者是免税的一个协助，在那个灾区内来协助他一个产业的重建。Yes, you're good. Good. 继续啦，继续啦。土耳其世纪大震，撼动无数人的心。看着灾区残破景象，情绪溃堤。他们是南投埔里镇陶米社区居民，也是921地震灾民。921那一天呢，其实我刚坐完月子回来台中，然后地震突然来，我们重建就要这么久的时间，他们是整个你看不到底、看不到尽头的整个毁灭性的一个死亡。看到最后，我很感谢那些去救我们的人，因为有他们，我们才有希望。陶米社区曾是埔里最贫困的角落，921地震后，居民善用在地优势，翻转危机。陶米这几年栖地的营造，第一个是水池，第二个蝴蝶的食草跟蜜源植物。那营造的结果以后，那边很多的小紫斑蝶、端紫斑蝶、湿式紫斑蝶，还有这个青斑蝶啊，就回来了。重建并非只是建筑翻新，经济也必须重振复苏。我们在从社区重建的这个过程里面，必须要有一些亮点。那因为这样强硬可以聚人，它就可以形成一种新的市场的一种模式。那在紫教堂重建起来的2007年，游客就更加喜欢进到这个陶米社区。陶米社区重建了紫教堂之后，就变成陶米一个很偏僻的。其实，在埔里里面是很偏僻的一个小村，它变成是整个埔里最赚钱的地方。建立长久永续的自立模式，灾区才能摆脱悲情，找回自信。它的改变除了环境的改变、人的改变，还有最重要的它的价值观，它重新让我们觉得有希望。我现在不觉得我现在是地震灾民，我是以陶米人为荣。当地震余波渐渐消散，勇敢与团结教会我们从伤痛中站起。世纪大震为人们带来动荡与毁灭，却也是重生契机。
你好，我是陈云座，你订阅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